行这样的一场活动。现在的时间呢是，2019年1月24号的美西时间的下午6点整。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我们的恒勤硅谷创新论坛呢终于开始了。在这呢也给大家介绍一下硅谷创新频道丁丁电视。硅谷创新频道丁丁电视呢是硅谷第一个连接中美创新创业的内容和人脉平台。在过去10年的时间呢，举行了多场大型活动，包括硅谷创业节、硅谷前沿科技发布会、硅谷创新讲坛、硅谷创业讲坛等等。那么在这些的背后呢，我们连接了巨大的人脉，也向世界各地呢提供了硅谷的创新智慧。同时呢，我们的内容在美国呢覆盖900万的家庭。非常荣幸有这样的机会呢跟珠海恒勤这样的互动，因为我曾经呢在珠海工作生活大概10年的时间，所以对那个地方呢非常的熟悉。我们也希望呢通过这样的互动呢，可以把中美尤其是珠海恒勤和硅谷呢连接起来，以这样的方式。所以呢今天是第一次，我可以想象到呢就是未来呢我们会有很多次，那么针对不同的话题的这样的交流和岳阳的互动。这次话题呢我觉得选的是就是非常的切合，尤其在这样的一个特殊的环境下。那么中医中药呢可以说是中国创新的代表，如果在美国的谷歌上搜索中国创新这个元素的话，那么搜索词最多的就是中国的中医和中药。所以今天呢我们在美国硅谷一起探讨这样的一个话题，可以说呢是开创了一个里程碑。也非常感谢恒勤的李伟辉主任和穆柏君主任这些朋友们给我们提供了这样的一个机会。那么在这里呢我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几位嘉宾，来我们有请嘉宾一起来上台跟大家一起来打个招呼。来，我们先为大家介绍的是加州中医药大学的副校长和创办人之一 Joanna 赵振平女士。大家好。对，那么她旁边这位呢是 Mr. Ron Zedman， 加州中医药大学的创办人校长。另外一位呢是我们硅谷著名的投资人向子源合伙人王大成先生。大家已经看到我们这边的几位嘉宾了。那么等一下呢我们就会开始恒勤硅谷的创新讲坛，做更深入的交流，跟恒勤这边的嘉宾一起来对话。现在呢我们就把这边的现场交给在硅谷恒勤的蒋欣，在那珠海恒勤的蒋欣。好的，谢谢戴安娜。接下来呢我这边也介绍一下莅临我们本次活动的各位恒勤的领导和嘉宾，他们分别是恒勤新区党群工作部部长助理穆柏君，澳门科技大学药学院院长朱一尊，粤澳中医药科技产业园招商总监沈洪波，以及珠海生马医学检验有限公司董事长杨海涛。欢迎各位。那接下来呢我们首先有请恒勤新区党群工作部部长助理穆柏君致欢迎词，有请穆部。大家上午好，真的非常开心。那个赵校长、王总还有我们的朱教授还有我们的杨总还有沈总还有丁总，真的非常的开心。我们筹办这个活动，应该说这个历史的时间要拉回到这个去年，从我们跟那个咱们丁丁电视台接触，到他们到我们恒勤来交流，再到我们领导带着这个我们的团队到硅谷丁丁电视去交流，